开饭，今天我们吃红烧肉，还有鸡腿。麻辣梅豆腐，皮蛋，被我烧黑了。好香啊！梅豆腐就是时间放得越长越香。四川香肠，
添加剂防腐剂的，它是属于农家纯手工制作的，晒的就比较干一点点哈，这里面是不带糖的哦，比较干，属于哽啾哽啾的那种脆，到家配粥配面条配米饭这些都是可以的哦。这款木瓜丝吃起来就比较放心，有很多姐妹们问我这个手工木瓜丝什么时候来活动，现在来了哦，喜欢的姐妹们可以去试一试。这就是一瓶哈，这个木瓜丝由于切的时候的刀子切的嘛，然后有长有短，姐妹们要理解一下哦。手工木瓜丝属于那种干干的，哏啾哏啾的，自己晒的那种，比较干，吃起来香，咸口不大哈，正常咸口。这个就像自己的家晒的咸菜一样，越嚼越香。喜欢的姐妹们，喜欢农家风味的木瓜丝的姐妹们，看看我今天19.9，倒数两瓶哈。